铁，这还有，没了。哎，你就这么走了？那丝芙兰马上又要打折了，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就是马上要到丝芙兰就这个四月的85折的购物清单。那在分享我的购物清单以前呢，我还是要啰嗦几句，就是丝芙兰每年是要打2次折的，然后4月份是打85折，然后11月份是打8折。通常呢，对于像我这种比较勤俭节约啊，然后比较居家类的女生啊，11月打八折的时候会多买一点，然后打85折的时候就少买一点。哎呀，说自己勤俭节约真的是好不要脸。今年我本来也是打算少买一点，但是你知道吧，丝芙兰上有太多太多我种草的东西，就那个手真的不自觉就往那个购物车里边放啊。唉，只有我自己被种草，那怎么可以？我要分享给大家，让大家跟我一起种草，一起剁手。那今年的打折时间呢，我会在这个地方列一个清单，大家可能看的会比较清楚一点。依旧是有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 VIP 入职打折时间是4月13号到4月16号，然后第二个阶段呢是所有就是 VIP 入职 VIP 还有 BI 都打折。但是 VIP 入职和 VIP 是有85折的， BI 这次只有9折。那这支视频呢，我主要跟大家分享就是分三个大的部分吧。第一部分呢是各种比对一些比较超值的一些组合和套装，第二个部分呢就是我的一些真爱单品，然后第三部分呢就是我这次购物车里边都要买什么东西。有一些是我确定就是一定想要的，再有一些就是有一些不太确定，但是我也想说出来，然后就跟大家来讨论一下吧，就这个东西到底要不要买。那我们就赶紧开始吧。那其实往年丝芙兰都会出一些他们自产套装，就叫 Sephora Favorites， 但是今年我看了一下 Sephora Favorites 里边的那些套装，我觉得都很普通，没有一些很超值值得大家去疯狂的抢购。 Sephora Favorites 今年我就没有什么可推荐的，但是除了这个以外，其他的一些品牌他们都出了一些非常好的一些组合。那第一个呢是一个护肤套装，是 Biosense 家的这个 Weightless Hydration Essentials。 那这个呢，它里面就我觉得有一点奇怪的是，它的图上画的是五个产品，但是实际上在它的这个描述里面呢是只写了4个产品，所以说我不太清楚这里面到底是含有几个产品。如果是按它图来讲的话，这个套装真的蛮划算的，里面有面油，然后有一个 moisturizer， 然后有一个眼霜，还有个 cleansing cloth， 还有一个也是一个面油，但是跟他家的这两个面油是不同的功能的。然后去年丝芙兰11月份打折的时候，我有买过他们家的，不是这个套装，是另一个套装。那个套装里边东西呢是要比这个样数少的。眼霜我到现在为止已经空瓶了，我很喜欢他家的眼霜。里面它含有的这两个面油呢，那个套装里也有，我也都用过了，我觉得非常适合混油皮或者混干皮，就是涂上以后真的没有负担。这就是它这个套装里面原本含有的一个面油，看它滴在手背上，非常水的一个感觉，然后推开以后就一点也没有负担感，它很快就被吸收了，看。所以如果你是一个混油皮，我觉得甚至你是油皮，你都可以去试一下这个面油，它真的一点都不油。我觉得 Biosense 我上次买的那个套装里面的3件产品没有一件是踩雷的，我都非常非常喜欢。那彩妆套装呢，第一个是 Fenty Beauty 家的这个就是这种棒状的粉底啊阴影就高光的这样的一个组合，我想要的是它的那个 Light 100，然后里面呢三个，一个呢是比较浅一点的，这个我看网上有人做测评，就是有的是把它当成高光棒来用的，显得会比较的低调一点，也可以拿它直接当粉底条来用，我觉得这个还是蛮不错的，我还挺想尝试一下的。然后中间那个呢，它是一个阴影色，那个这个颜色我去店里有去看过，这个颜色真的非常非常正，就真的是一个很正的阴影色，所以说中间这个颜色是我这个套装里边最想要的。然后第三个呢是一个偏粉调一点的高光，我好像没有什么棒状的高光，所以我也挺想尝试一下的。因为本来它这个价格其实也就是2支的价格，相当于买2赠1，然后还又打了85折，其实蛮划算的。然后再接下来呢是 Huda Beauty 家的这个有一个嘴巴的这样一个套盒，这个套盒里面是有一支唇线笔，然后有2支唇膏，一个唇膏可能就是那种雾面的做一个打底的，然后另一支呢就是那种亮亮的，然后整个把它涂在嘴巴上呢，就会打造一个嘴巴非常丰满的一个感觉，就一种丰唇的感觉。之前我对这个套装，我只是觉得它那个盒子比较别致比较可爱，后来我在网上看别人视频的时候，我发现涂出来效果真的好美啊，真的嘴巴是那种嘟嘟的感觉，然后就是觉得你嘴巴很丰满，所以我觉得我还蛮想尝试一下的。然后再接下来这个套盒呢是Benefit 家新出的，这个是39美金，但是它价值90美金，我觉得真是有点捡到宝了感觉。然后里面呢它是有一个妆前打底，就是那毛孔隐形膏，还有一个 They Are Real Mascara， 然后还有一支眉笔，还有一个是 High Brow Highlight， 在眉毛这个地方做一些高光吧，显得眉毛可能更立体一点。然后还有一个是一个睫毛打底膏，这个小盒子其实还蛮可爱的，放在你的这个梳妆台上当一个小摆设也不错。所以我觉得这个套装真的价值90美金啊，划算。然后再接下来呢，算是一个小套组吧，是 Beauty Blender 新出的一个
非常可爱的一个套装。其实它可爱就可爱在包装上，就是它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心形，里面呢是有两个美妆蛋，它的价格其实一点都没有变，也就是$40。如果你买两只美妆蛋的话，它也是$40。但是它心形的这个小盒子真是太可爱了，我觉得买这样一个小盒子，你比如说你出去玩啊，或者是回国啊，就你要带行李的时候，你要带化妆品的时候，你美妆蛋如果单独放在外面，其实也是会脏的。我觉得这样一个小盒子，把单独的一个美妆蛋放在里面，又可爱，然后又卫生又方便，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少女心爆棚啊。然后再一个套组，我觉得比较好的也是 Beauty Blender 家的，名字叫 Apply Like a Pro。它里面呢是有两个大支的美妆蛋，然后还有两个小支的美妆蛋，还有一个整装一支大瓶的一个清洗液，它是$65，但是它价值$88。这个其实我是比较建议，如果你没有美妆蛋的话，你直接就买这样一个套装。但是如果你已经有美妆蛋了，然后你美妆蛋个数还不少的话，我觉得你就不要买这个套装了，你就去单独的买它那个清洗液。它那个清洗液真的是太好用了，非常非常的省，而且洗得很干净，而且没有什么特殊的味道，也很好冲洗，就是冲完了以后也不会有什么残留的感觉。这个我觉得不单可以洗美妆蛋，也可以洗刷具，洗刷具也是洗得非常非常的干净的。那接下来第二部分呢，就是我的真爱单品，分为彩妆品和护肤品。那我就先说彩妆品吧。其实我觉得我的真爱单品就是彩妆品，真的有太多太多了，但是我不会都推荐，我觉得我要推荐的话，这个视频可能要天荒地老了。然后我就挑了一些，第一个呢是一个粉底液，就是这个兰蔻家的这支粉底液。这个粉底液我真的不知道在多少个视频里面提到它了，它是我2017年的年度爱用，我真的超级超级喜欢它，已经摁不出任何东西来了。我已经空瓶了，真的是猝不及防。我觉得它瓶子设计还是有一点问题的，就是你看不出任何一点好像哪个地方要用完的感觉，然后突然有一天我早上起来化妆它就用完了，就一个美丽的清晨，我正好拿它起来化妆的时候，我挤了大概可能有1/3磅，然后它就没有了，再怎么挤它都不会再出来一丁点。当时你知道我就那种恨得牙痒痒，我是涂还是不涂。它的这个瓶装的设计真的是一大败笔，就是一点都看不出来你是不是快要用完了。就你真的，你提前告诉我一下，我快要把你用完了，我就可以去再买一支新的。但它没有啊，就真的是到最后一刻我才发现它用完了，我还天真的以为我还能再挤出一点了，但是真的挤不出来了。好了，吐槽完毕。我很喜欢它一点就是它的妆感真的很好，就上脸以后就是真的是你原本肤质的那种感觉，一点也不会给你那种很光泽油乎乎的那种感觉，也不会给你就好像太雾面，然后脸上又毛乎乎的那种感觉。它的那个质感跟你原本肤质是非常非常像的，所以说上脸以后就有一种你皮肤天生那么好的感觉。而且它的控油力对于混油皮来讲真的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然后这个我的色号是100 Ivory， 我觉得这个我也没有办法给大家展示了。我的2017年年度爱用里面有提到过它，如果大家想看它质地是什么的，可以去看一下我那支视频，里面有详细的讲解持妆度，然后上脸的妆感什么的都没有，一点问题都没有，它不会浮粉，也非常非常的服帖，就是你持妆一段时间以后，它会跟油混合出一个非常非常美丽的妆效，没得说，完美。我这次丝芙兰85折，我是要重新回购一罐的。然后再接下来呢是一个散粉，我今天就不推荐纳尔斯的那个定妆粉饼了，我觉得我再推荐大家耳朵肯定都要长茧子了。那我今天要说的是 YSL 家的这个散粉。这个散粉呢其实是我最近才买的，但是我自从买了以后，我就闲置了我手里所有的其他的散粉，是我目前为止用过的粉质最细的一款散粉。然后这个呢上脸以后，它的妆感不会让你的妆感看上去非常非常的雾面，它会有一个那种半哑光半光泽的那种感觉，它不会过多的改变你原本底妆那个光泽感，它可能会稍微的盖一点点光泽，但是不会让它变成一个纯雾面的，这一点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我个人不是很喜欢那种纯哑光的那种妆感，我还是喜欢脸上有一点点这样的光泽度，还是比较好看的，就是显得会比较健康一点。然后这个就完全达到了我那种要求，虽然说它的控油效果我觉得一般，但是我觉得它是属于一款混干皮和混油皮都可以用的。我最近的皮肤就有一点，就是很奇怪了，有时候是混油，然后有时候是混干，然后在我是混干皮的时候我用它不会让我有任何拔干的现象，也不会有起皮的现象，这一点我觉得也蛮好的。而且它遮毛孔啊，你知道吗，它遮就真的遮了你的毛孔，非常非常的隐形，真的不需要用什么妆前呀、或者是什么毛孔填平膏啊，这些根本不用了，我觉得用这个就可以了。它让你的妆变得非又干净又遮毛孔，这些优点目前来讲都不是事儿。最让我高兴的一点是什么，我觉得散粉类的彩妆品真的是太不好操控了，你一打开那个盖子粉飞的到处都是，每次拿那个散粉刷粘的时候就是又很容易粘多，然后你想把它再抖回去的时候又可能会抖出来，就真的很麻烦，然后你弄得每次都是桌子上特别狼藉特别脏，然后我就觉得我真的是受不了那个感觉。但这个就不会，
我给大家打开看一下啊，它里面是这样，就是有这种白网的，粉是从这个地方出来，然后它这个地方呢是凸起的，你看吗？所以把它盖上的时候，它是压住下面那个粉的，所以说当你打开的时候，它不会有粉飞出来。然后你看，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我这样摇，一般这样散粉，如果这样摇的话，一打开盖子肯定就是飞的到处都是，但是你看这个。它就没有一点事都没有，对不对？因为它会通过这个地方把粉压得很实，真的每次用散粉的话心真的会很累，但是用这个就一点这样心累的感觉都没有，巨推荐，又好用，设计又好，而且这个品牌它的那个成分也都是非常非常好的。那我刚才说到 YZR， 那我就接着说 YZR 家的一个眼影盘， Priced 的眼影盘。这个眼影盘长得很像我之前买的这个 Golden Hour， 但我这次不太推荐大家去买 Golden Hour， 是因为虽然说粉质来讲 Golden Hour 是要比这个 Trice 的粉质要好那么一点点的，但是它的这个里边的颜色，像这两个颜色真的可用的频率我觉得挺小的，这一共有九个颜色，里面有两个颜色可能都不是很常用，不是很日常，所以说我觉得即便它的粉质很好，但是如果你就是想做收藏啊，然后或者是就是想用一些粉质比较好的眼影，就你要是不感觉九个里面有两个感觉好像有一点不太日常不太实用，你觉得这个没有问题的话，Golden Hour 你可以去买，我觉得这个粉质真的没得挑，真的特别特别的好，真的有买Natasha Denona那些钱能买多少个 YZR 的。啊，言归正传，我们来说这个其实我不是在丝芙兰上买的，就是我原本以为丝芙兰这次不会出了，但是你知道吗，前天我刚刷丝芙兰的时候发现这个竟然上货了，我这个是在 Beautylist 上买的。如果你这次要买眼影盘，你一定要去买这个，不管从它的配色，从它的显色度，还有它的持妆度上来讲，没得挑，真的没得挑。它的这个是这样翻开来的嘛，但是这个其实可以拿下来的，超级超级温柔，好好看。而且它的这个粉质，这个的粉质稍微的差一点点，就是稍微有一点点飞粉，但是除了这个颜色，剩下这八个颜色粉质真的没得挑，特别特别的好。而且这九个颜色是每个颜色都能用得上的颜色，就像这个 Golden Hour 里边有两个颜色可能就是比较不日常，有点像小烟熏的那种感觉。再一个就是他们家的这个系列的这个镜子是我用过的所有眼影盘里面镜子质量最好的吧，我觉得小细节也能看出一个品牌的一个理念吧。然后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这个配色，其实也能看出来我用了不少，我从买回来以后几乎每天都在用它，我真的不夸张，我每天都在用它，包括今天的眼妆也是用它画的。这个眼影盘就满足了我对眼影盘的所有要求，它有这样的雾面打底色，然后它还有两个这样的眼头提亮色，还有这种眼线色，这个颜色都可以作为眼线色，然后还有一些这样一些珠光的颜色。它最后这三个颜色的质地是这一盘眼影盘里边质地最好的三个颜色，又糯软又显色，延展度又好，看到吗？它真的很美，看这个颜色真的很好看，对不对？所以这个眼影盘真的要去抢，$49能买一个这么质量这么好的一个眼影盘，你真的是赚到了，真的超划算。然后说到眼影盘呢，我接下来还有两盘眼影盘，那一个呢是这个 NARS 的 Loaded， 这个我在去年11月的购物清单里边有推荐过它，然后这个眼影盘呢也是我2017的年度最爱，它就是一个非常普通的这样一个大地色系的一个眼影盘，它上眼以后呢让你感觉眼睛很深邃，但又不像普通的大地色系上眼睛以后就是很暗淡无光的那种感觉。这个眼影盘的粉质也一级的棒，在我遇到这个 Trice眼影盘之前，它每天的日常妆呀什么的，大部分的时候我都是用这盘眼影盘来画的，粉质什么的也都是没有的挑的。这个眼影盘我真的不想再说了，我推荐它蛮多次数了，我也简单给大家做一个试色吧。就是它里面的什么，它里面的雾面打底色呀，还有珠光色，甚至这样的一些眼线色什么的也都是很好的，看这个显色度。然后我觉得我要说这个眼影盘可能就会有人问我Wanted 的那个眼影盘，那个眼影盘的配色呢比这个要更亮一点，然后更清新一点，但是粉质来讲我觉得完全比不上这个眼影盘。那个眼影盘我买回来大概用了两三次以后我就闲置了，我觉得粉质跟这个真的差得太大了，持妆度来讲的话也远远比不上这个盘。这个盘真的就是一个让你很安心，然后每次不知道要用什么眼影盘的时候你可以抓起来直接用的一个眼影盘，而且它可以打造的妆容也是非常多的，不管是出来的妆效啊，还有它的持妆度、延展性，然后晕染度什么的，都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强推。那第三个眼影盘呢，是 Make Up Forever 家的这个新出的 Starlight。Glitter Eyeshadow Palette， 这个在我的2018年12月爱用品里边有提到过它，里边一共有六个颜色，这六个颜色全部都是带偏光的大量闪色。这个它的粉质呢非常非常的丝滑，就是它跟普通的眼影盘不太一样，就是很多眼影盘的粉质比较好是比较糯软，但是它的这个粉质就是很丝滑，就是摸上去就是很爽很舒服的感觉，不管从显色度啊丝滑程度各方面讲，我觉得都是超级超级棒的一个眼影盘。然后这个颜色尤其的
美。然后虽然说它都是那种大量闪色，但是真正上眼睛以后又不会显得眼睛肿，因为我眼睛是一个肿眼泡嘛。我一般在用这种大量闪色的时候，我通常都是会先用一个雾面打底色做一个打底，然后加深一些眼窝以后，然后我再就是用这种大量片色做一个简单的一点点提亮吧。但是这盘眼影盘出乎我的意料，就是完全可以拿这盘眼影盘画整个眼妆，就是你不需要别的颜色，不需要雾面色了。如果你是一个非常非常喜欢大量闪的，然后又怕大量闪会让你的眼睛显得比较肿的话，你可以去买这个眼影盘。我觉得这个眼影盘真的很难得，虽然说这一盘眼影盘里面只有六个颜色，但是我觉得这六个颜色全部都是精华，没有一个残次品。那眼影盘呢，这次我就分享这三个，我觉得这三个都是有它们各自不同特点的。这三个的粉质都是没得挑的，都是非常非常好的。但是这个呢，可能从颜色方面就是更温柔，然后更俏皮更清新一点的一个颜色吧。这个配色呢就会是属于那种比较稳重但是就很大气很大方的那种颜色。然后这个呢就比较出挑，然后就有一点点很多变，然后有一点小性感的一个眼影盘吧。所以说这是我为什么挑这三个眼影盘的一个原因。妈呀，这个视频要说到什么时候啊，我要累死了。我现在才说的感觉都是一半都没有到。再接下来呢是两个工具，一个是这个丝芙兰家的这个自产的这个海绵，大家真的应该去试一下。我个人是觉得要比 Beauty Blender 要好用的。在我2018年的一二月爱用品里面，我也有提到过它，用它来上妆会让你的妆很服帖，但是又不会给你过于清透，然后导致你要不停的叠加底妆那种感觉，就是它会给你一点点的那种遮瑕感，就刚刚好的遮瑕度，但是又很服帖，而且很好清洗，非常好清洗，而且特别特别容易干。然后再接下来一个工具呢是丝芙兰家的这个清洗刷子的这个海绵，然后我的这个已经很脏了，就是你每次用眼影刷沾完眼影以后，然后你在眼上扫，如果你想用同一把刷子沾取不同的颜色，或者是你想把刷子上的颜色给去掉的话，你就在上面扫一扫，它再刷在手臂上就不会刷下任何别的颜色来了。我觉得也是蛮神奇的，而且这个也是可以循环利用的，就是你看它脏了，然后你把它拿出来，再用那个我刚才说的那个 Beauty Blender 那个清洗液清洗，就特别特别干净了。接下来呢是我比较喜欢的口红，我就快点说吧。一个是我今天嘴巴上这个颜色是 YSL 的这个407，我觉得这个颜色真的很显白，而且一点都不显老气，就显得你这个人很有气质，梅子调的一个颜色，而且它是上嘴以后它是这种玻璃唇，这个颜色其实蛮好看的。然后再一个就是Giorgio Armani 家的这个200号，其实我觉得这个200号是比较适合秋冬来涂，但是这个颜色因为它太容易断货了，所以如果大家有看到的话就尽快去抢。其实它挺适合秋，但是薄涂我觉得春夏涂应该也是没有问题，也是一个很气质很有气场的一个颜色，它是那种慕斯质地，其实也是会比较沾杯的。然后再接下来还是 Giorgio Armani 家的这个，我真的也不知道说了多少次，我好像每次只要是那种大的推荐我都会推荐它，就是这个黑管501，这个也是那种玻璃唇，然后就是很清新也挺显白的，这三个颜色上嘴以后都很显白，很适合春夏的一个颜色吧。其实春夏秋冬我觉得涂这个都是没有问题的，这个颜色真是我是 all time favorites， 真是。然后再接下来的这个颜色呢，其实这个我觉得在手臂上大家可能看不太出来，就是它神奇在一个地方，就是你在涂在手臂上你可以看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水红色，现在它差不多干了，然后我把它这样按一下，其实在嘴上的时候你就只需要抿抿嘴巴就好了，因为我是在手臂上嘛，所以我就用手这样一直不停的按，可能效果也不是很好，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个带有金粉的一个感觉，有一点点这种小人鱼肌的这种感觉，相当于你是涂了一个这样的底色，然后涂了一层金色 top coat。 但是我觉得这个颜色我买的稍微有一点点挑皮，就是它有一点点荧光，然后我想这次丝芙兰85折，我再去买两个别的颜色试一下，我一会儿给大家说在我的购物车里。这个我就是因为觉得它很神奇，然后当时我就买了这样一支，我看网上试色我觉得还好，但买回来以后我觉得它挺挑皮的挺荧光的，所以如果你是黄皮的话这个颜色你就不要买了。然后再接下来是这个 Pat McGrath 家的这个一个口红套装，这个套装其实他们家已经就丝芙兰已经不卖了，之前他们家刚出的时候我就赶紧抢，因为我觉得一定会断货。然后里面呢是有两支他们家雾面的这个唇膏，然后之前我上次丝芙兰打8折的时候我买他们家的不是这个质地的，买的是那个光泽质地的，当时我吐槽过，我说那个光泽质地的就感觉好像没有大家说的那么的好，没有大家说的那么的滋润。但我拿到雾面唇膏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它的质地要比光泽唇膏那个质地好太多，所以如果大家这次想要买他们家的唇膏的话，我建议大家进入雾面的，真的雾面的比光泽的质地还有上嘴以后的感觉要好很多，而且它更显色。一个是 Elson 003，一个是 Omi 这个颜色我觉得就很适合平常上班啊上学啊涂的，这个颜色就是很豆沙的一个颜色。他们家的这个口红的
系列我觉得上嘴以后就一点都不会觉得干，显色度巨好，涂一点就是你在这点几下，然后用手推开就可以涂满整个嘴，你不需要就这样拉一下，你拉一下的话它就会就真的就会觉得有点深。然后 Elson 003就是一个这样大红色，过年那几天我涂这个时候我就觉得特喜庆，这两个颜色都很好看。之所以给大家展示是因为他家质地我只有这两个颜色，我没有别的颜色，但是这两个颜色又还蛮好看的，我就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质地真的很不错。然后最后一个呢是一个唇油， Paris 家的一个唇油，这个唇油是一个金色的，它还有那个绿色的还有红色的唇油。其实我今天嘴巴上涂的是407，然后又叠加的这个唇油，一方面是让你的嘴巴看上去不是那么的干燥，另一个就是给你原本的一个唇膏增加一些这样亮亮的感觉。不管是叠加起来用还是单用都是一个很好用的一个唇油，金色，但是里边因为我总是叠加别的唇膏嘛，所以变得稍微有一点点红了，但它原本是那种金金的，然后里面还有小金闪，而且真的很滋润，就是它是金的，但是上嘴以后不会有那种让你嘴巴很金的那种感觉，有一点亮亮的，然后有一点就是水嘟嘟的那种感觉。好了，那我的真爱单品呢，第二部分是护肤品。其实这些护肤单品在我的2017年的护肤大赏里面基本上都有提过，我就一带而过了，我不会说的特别特别详细。那如果大家想要知道特别特别详细的话，可以去看我那支视频，真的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用的，然后我也觉得在丝芙兰这次回购也是比较划算的。第一个就是 Tatcha 的这个 Water Cream， 非常非常适合混油皮，而且夏天到了嘛，它就是很清爽的一个感觉，上脸以后也不会感觉油腻腻的，然后也会给你皮肤一个保湿补水的感觉。手里边有很多很多这种小样中样嘛，然后我马上小样中样都要快用完了，然后我这次就打算直接回购一个正装，白天涂晚上涂都是一点问题都没有，也不会觉得有任何油腻的感觉，很适合混油皮夏天来用。然后再接下来呢是兰芝的这个睡眠面膜，这个在我的2017年护肤大赏里边有提到过它，这个真的是用完了以后我第二天早上起来脸就像白煮蛋一样，而且我真的是通过用这个产品我才发现保湿补水是这么的重要。你知道我原来的皮肤是混油，但是有时候就属于那种外油内干的感觉，就是脸又一直在不停的出油，但是鼻翼两侧或者是鼻头这个地方又会干的起皮，所以真的就是外油内干，就是你其实皮肤是缺水的，然后你的皮肤又在不停的产生一些油分来保护你的皮肤，觉得油油的你又想控油，就是越来越恶劣。真的是用了这个产品以后我的皮肤又回到了一个原来非常平衡的一个状态，而且它很便宜，20几美金这么一大罐，我现在几乎都要把它当晚霜用了，我大概2-3天我就用它一次，第二天早上起来就真的毛孔也不见了，然后皮肤水当当的，然后就又嫩又滑。当时我在做完那个护肤大赏之后，我看下面有很多人就说这个真是太黏了，粘了被子哪个地方到处都是，我没有这种情况发生，可能是你用的产品太多了，就是你可以减少一点这个产品的用量，然后不要一用完就直接上床睡觉，你大概等5-10分钟，然后它吸收的差不多了再上床睡觉，基本上就不会再黏到被子上啊或者是枕头上到处都是了。这个产品真的我强推，保湿真的很重要，当你保湿足够了以后，你的皮肤真的会达到一个比较稳定的状态，然后你就会爱上你当时的皮肤。然后再接下来是这个philosophy 的这个维 C 粉，这个也是我的年度爱用，我觉得我就不要多说了。我这接下来还有一个年度爱用，白天使用混合着你的面霜使用，它不会改变你的面霜的质地，它也不会明显的让你的脸变白什么的，就是涂在脸上一点别的感觉都没有，然后它会帮你均匀肤色，会帮你抗氧化，然后我觉得这个产品真的很好用，而且非常非常的抗用。然后 Christopher Robin 这个洗发海盐，如果你是油头皮，或者是它甚至敏感头皮，其实也都是可以用的，一定要去试这个，它会把你的头皮洗得非常非常干净，然后增加头发的蓬松感，然后控油，然后用量也非常非常的省，所以这个产品我也很推荐。然后再接下来我推荐一个我买了不久的一个 shampoo， 是 Living Proof 家的这个 Full Shampoo，它里面是不带硅的，所以说洗完了以后你的头发就像擦盘子那个样子。它里面有个功效就是增加你头发的一个蓬松度，它针对呢是那种细软发质，或者是还有那种就是头发比较容易塌的那样的那种人，洗完了以后你的头发会感觉比之前蓬松了，然后就显得你的发量好像比之前有多一些。然后我非常喜欢就是它里面不含硅，所以说洗完了以后就是头发涩涩的。那第三部分呢，就是我长草清单，就是我在我购物车里边放的。当然，我在购物车里边放的有一些，就我在之前已经提到了，那我就不说了，我就说我没有提到的，我现在在购物车里还有的东西。然后我没有任何顺序，我就是
顺着这样说，第一个呢是 Too Faced 的一个 Natural Face Palette， 它里面是有六块腮红加阴影还有高光这个样子，它是新出的嘛，然后真的是这个包装很漂亮，然后很可爱很唯美，我觉得我是被这个包装吸引，然后它里面你看每一个颜色上面也都是有印花的，我觉得如果我买回来可能有点不太舍得用，这个产品我有点不太确定要不要买，说第一个放在购物车里的产品就有点不太确定了靠不靠谱啊。第二个在购物车里呢就 NARS 新出的这个 Wanted Cheek Palette， 我是想买这个 Color One， 有这种高光色，然后有橘色、粉色，还有甚至有紫色调腮红，这个彩盘我是一定会买的，我觉得这个彩盘真的是巨美， NARS 家的这些粉质啊各方面一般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所以说而且它是$59，价值$146，再打个85折，我觉得很划算呀，我最近也不是最近了，就是我近期很长一段时间都掉在腮红的这个坑里了，就出不来了，其实我已经买了不少腮红了，但是我还是觉得不足够，我还要更多的腮红啊，这是病得治。然后再接下来是 Natasha Denona 的这个腮红，又是一个腮红盘，这个腮红盘我是去店里有去试过它的这个粉质了，我觉得那粉质还有颜色各方面都没得挑，我有一点犹豫这个腮红盘它的那个高光色其实是大量闪色，但就是对于高光这个东西，我觉得大量闪如果上脸涂不好的话可能就显得有一点过，有一点重，而且它的那个 blush 上面的三个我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有一个是膏状的，然后我不太想买膏状的腮红，但是真的粉质没得挑，它的粉质真的巨好。然后再接下来是一个护肤品，是这个兰芝家的这个 Eye Sleeping Mask， 觉得因为这个我非常非常喜欢，就是睡眠眼膜是不是也很好用，就我想这次入了尝试一下。然后再接下来是 Dior 新出的一个唇彩，但是我现在有两个色号我拿不准，一个是它的456号叫 Dior Pretty， 还有一个是它的426叫 Lovely D， 而且我看这个评分好像还不到4颗星，我不太清楚，因为这是新产品嘛，我也从来没有用过，可能两个颜色我都会买，但是也有可能我只会买其中一个。然后再接下来是 Benefit 新出的这个彩盘，这个彩盘我一定会买的，之前它出了一代，就这个是第二代了，然后第一代是一个蓝色的一个腮红盘嘛，当时我那个彩盘没有入，我自从进了腮红坑里我就特别后悔我为什么没有买那个，我当时想买的时候就那个套装已经买不到了，所以我这次这个套装我一定要买。然后它里面是有一个bronzer， 然后4个腮红，虽然说其中有一个蒲公英腮红我已经有了，但剩下那四个我都是没有的，而且有两个，一个是那个里边是橘橘的，然后带有一些小有像一个小太阳的是那个腮红，那个腮红我种草很久了，因为它是橘色系的嘛，我特别特别想买橘色系的腮红，然后那个很多人也说就是涂上以后也很显气色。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 gold rush， 是它新出的一款腮红，我有看过它的试色巨美，所以这个腮红盘我一定会买。然后再接下来是兰蔻的这个粉底液，我刚才说了嘛，我这次会回购。然后再接下来还是一个粉底液，是 YSL 这个 All Hours Full Coverage Matte Foundation， 这个我去丝芙兰要过小样，我有试过，我很喜欢它的妆感，然后它持妆度啊各方面都很不错，然后这个评分也是非常非常高的，之前有很多美妆博主都买过这个粉底液，都说这个粉底液很好用很控油，所以我也想买回来试一下。然后再接下来是一个眼影盘，是 Natasha Denona 新出的这个 Mini Sunset Eyeshadow Palette， 这个其实我看它的评分不是很高，虽然叫 Mini Sunset， 但是它的配色好像是完全5个新的配色，所以不是 Sunset Palette 里面的某五个颜色配出来的一个小盘，是完全新的颜色。然后这个眼影盘我之前原本有一点犹豫，我就想哎要不要买啊，但是我有看 Tarte 的一期视频，它里边有一期视频的那个眼妆就是用这个画的，巨美啊，它5个颜色全部都用了，然后画完了以后，我当时看他那个视频，我就整支视频我就一直盯着他那个眼妆看，然后后来他的视频里边说了，说他是用的这个 Mini Sunset Palette 画的，我直接就种草了，绝对的，绝对要买这个。再接下来呢，还是 Natasha Denona 的一个眼影盘，是他也是新出的一个叫 Tropic 一个眼影盘，这个眼影盘其实他刚出的时候我非常非常的想买，就是我觉得这个配色特别的吸引我，就是蓝蓝的绿绿的，然后既可以非常妖艳，然后也可以画得很日常，上两排很日常，然后最后一排就特别妖艳的一个颜色。因为 Natasha 把这个眼影盘的那个
formula 给改了，所以说很多我看很多美妆博主在做测评的时候都是说这个眼影盘在做试色的时候，就是你在手臂上做试色的时候就是 WTF， 但真正你上眼以后呢，它持妆度什么各方面又觉得哎真的很棒啊，就 amazing 那种。但真这个眼影盘刚出来的时候，就我真的有一种就不管别人说什么，我这个眼影盘一定会买回来。但是随着时间就也有一段时间了，然后也看很多美妆博主测评什么的，现在的想法多多少少有一点改变，就还是有一点犹豫这个到底要不要买。然后再接下来还有一个 Natasha Denona 的一个眼影盘，是它的星星盘。这个星星盘其实我上次打八折的时候我就想买了，但是因为这个价位有一点高，所以当时我有点没下得去手。真的它的配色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看，就什么妆容都能画得出来吧。我觉得这个盘子其实蛮值得入的。然后它这个配色就不像是 Sunset Palette 或者是其他的他们家出的那些眼影盘那么的单调吧，那种感觉。而这个眼影盘里边就什么颜色大概暖色调冷色调里面它都有，平衡的会比较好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个眼影盘我这次蛮长草的。然后接下来呢还是一个眼影盘，是 YZR 家的这个 Pro Palette 2。 这个眼影盘的配色其实我觉得看照片来讲跟这个 Trice 的挺像的，但是真正我看别人试色的时候，我觉得这个眼影盘可能更偏粉调一点，更像展男盘一点。它那个 size 还蛮小，就很适合旅行带。然后这个配色我也挺喜欢的，这个牌子已经成为了我心目中的彩妆品牌 number one 哦，所以我觉得这个眼影盘我是一定会买回来的，就是既便于携带，颜色各方面，就我觉得粉质真的就连想都不用想，一定是非常好的。这个颜色也是非常适合春夏，我觉得秋冬其实涂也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再接下来是兰芝的一个唇膜，我有朋友啊，还有包括我看很多别人推荐都说这个唇膜很好用，味道也蛮香的，然后也很经用，所以我这个就想买回来试一下。然后再接下来呢是这个牌子的另外两支两个颜色，这个颜色是 Trouble， 然后我想买的另外两个颜色一个是 Charles， 一个是 Infamous。 然后再接下来是 Clearance 的这个绿色的唇油，我刚才说了嘛，我有金色的，我想试一下绿色的，看看上嘴以后会是一个什么感觉。最后一个是 Dior 的这个高光，这个高光呢 Emma 之前在很多期视频里都有提到过这个高光，然后我这次想试的是002号，是 Pink Glow。 然后他之前有说过这个高光，就每次他说这个高光我就会种草一次。而且这个高光其实我有去店里摸过，它就是那种稍微偏粉调一点的高光，上脸以后我觉得还是蛮显白的。好的，那这就是我这次丝芙兰的一个购物清单，包括一些产品的一些推荐吧。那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不要忘了帮我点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那也祝大家购物愉快，买到自己心仪的东西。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记得帮我点赞哦。